庄严哀戚的追思礼拜竟然变成牧师的爆料大会，家属拍下照片指控高龄73岁的牧师在台上正道时不是安抚祝祷，还声称往生者有外遇，家属气得提告，牧师被判刑4个月。从头到尾就是说周波波对不起周妈妈，周波波有外遇是应该被批判的，圣经上有说苟合行淫的人神必要审判，所以周波波是要被批判被审判的。私生女儿大骂牧师乱爆料，说父亲的追思会当天牧师曾说要饶恕丈夫饶恕第三者，还说外遇是上帝不许可的事，引述圣经苟合行淫的人神必要判刑，把亲友吓得目瞪口呆。家属一状告上法庭，法官当庭询问律师如何认定死者生前有外遇，他说是因为探访时妻子曾叫丈夫死鬼，在他听来觉得有外遇可能，搞了半天根本没证据，最后被以诽谤死者罪判处4个月徒刑，得1颗罚金12万。从头到尾都在讲我爸爸有外遇、婚外情、小三、第三者，传递污秽，这个令我们家属很难堪，所以我们决定提告。我们愿意接受他道歉、认罪、和解，可是他就是坚持不要。对于判决结果，牧师不愿受访，死者女儿当时在台下气得发抖，她说父亲当了一辈子的麻醉医师，高寿过世全家幸福和乐，却在追思礼拜上无端遭诽谤，一定要对父亲讨回公道。这里是王佩如高雄报道。12月28日起，中天综合台黄金9点让爱飞扬。